最初是一个什么都没有的岛，在新开张的服装店，对时尚的服饰一见钟情，发型都可以改变呢。不论是发型、穿搭还是房屋摆设，想怎么变就怎么变。即使在防疫期间，还可以直接在岛屿上从事各式各样的活动，打着自由发挥想象力的卖点，再加上多人连线的功能，任天堂的最新款游戏《集合啦动物森友会》上市3天就在日本卖出188万套，不但打破 Switch 的最高销售纪录，更是 Pokémon Let's Go 的3倍。实体游戏片也在全球喊缺，不过即使没有现货，等不及的玩家其实也可以直接入手数位版。虽然台湾的 Switch 还没有支援网络商店，不过也没有关系，只要打开电脑，登录你的任天堂账号之后，按下变更，改变一下这边的国家地区，从台湾变成有支援的商店，例如说是日本。储存变更之后，再回到你的 Switch 主机上面，重新登录账号就会出现 eShop， 有了 eShop 就可以直接下载动物森友会的数位版。除了在 Switch 上用 eShop 购买，也可以点开网页版，找到游戏，加入购物车，直接付费下载。简单几个动作就能加入岛民们的行列。不但价格比实体版更便宜，跨到不同地区也会有价差。台湾的实体游戏片就要1890元，但换区到了香港，网络版大约为1700元。至于跨到澳洲最便宜，大约台币1300元左右。不论是游戏片还是Switch 主机，在全球持续热销，也带动任天堂的股价大幅反弹，回到1月底前全球股灾起跌点的价位。我们可以看到，它从这个3月中的这个低点到今天为止，其实已经涨了30%。实际上跟这个日本的大盘比起来，其实是远远的 outperform。接下来日本很有可能也都要进入到封城这个情况那所以这个需求可能还是会延续到这个第2季为止。不止任天堂表现亮眼，相关概念股像是旺宏、原相，先前虽然受到中国停工的影响，2月的库存量吃紧，但随着复工产能已经达到90%，订单动能更渴望延续到第2季。尤其在全球陆续封城下，宅基金的效应也持续为产业注入一股新的力量。